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早期的电视剧中，尤其是90年代的港剧中，有许多新加坡籍女明星的身影。在那个年代，他们中的许多人有着可以和林青霞和王祖贤一较高下的美貌，郑秀珍就是其中之一。郑秀珍出生于1975年，20岁时获得新加坡才华横溢出新秀女子组冠军，从而进入演艺圈，参演了多部电视剧。也许很多人对她的名字比较陌生，但是提起《东游记》里的何仙花，很多人便恍然大悟，原来是她。在那个没有滤镜、化妆手法也很简陋的年代，郑秀珍成功地塑造了何仙姑这一仙女角色，成为了许多人心中的启蒙美女。除了何仙姑之外，由她扮演的东方不败同样是许多人心目中的经典。不同于林青霞版本的雌雄莫辨，郑秀珍的版本可以用清丽俊朗，可以说各有各的风采。虽说这些剧可能比很多人的年纪还要大，但是经典确实有经久不衰的魅力。最美何仙姑依然经常出现在许多美人和纪视频之中，可见郑秀珍的美是经得起时间的检验的。照理说，有美貌就有资源，郑秀珍应该在娱乐圈中一路开挂，走上人生巅峰。可不曾想，就在事业如日中天的时候，她却遇到了一个男人，一个改变了她人生轨迹的人。当时的他天真无比，以为自己遇到了真爱，以至于演艺事业正红火的他果断选择爱情，抛弃事业，跟随男方回到新加坡。殊不知这个看似老实可靠的男人从一开始就没有真心爱他，只是对他的钱虎视眈眈。两人结婚之后，郑秀珍出于信任，将自己的所有财产全交给老公管理，还听信了他的花言巧语，将钱投资于股票市场，却不料8000万最终血本无归，甚至还欠下了不少的债务，不得只能宣布破产，进而被新加坡法院判为囚籍，不能拥有私人财产，只能领金贴度，日轰动一时。而娱乐圈中属于他的黄金时代已经溜走，虽然当时有马景涛帮他托关系找资源，但是能够参演的电视剧也很有限，陆陆续续参演了好几部电视剧都没能